9点开始读经。各位连传师、各位组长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9点了，我们开始一起诵经了。那我们开始吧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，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，真经应运出，灾消解除大道尊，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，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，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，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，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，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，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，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，佛经说破蒙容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，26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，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，丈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，受师点化脱苦知，学至中庸病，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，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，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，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事明天下通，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路散科，科成过后苦海逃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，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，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心诚前拜诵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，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，诵念活佛经，
功名利禄得平步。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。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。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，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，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济公活佛救世真经，济世群生造3000，公正无私可达天。活用真经传万世，佛法无边化大千。真经应运出，灾消劫除大道尊。修身化世立功勋，88圣贤记，佛圣先真发慈悲。德泽群生得光辉，东来紫气展，普渡三朝开妙玄。应身下凡施天然，中途有缘分，继往开来万八春。白杨逢运道现存，青红运已隐，阳光普照道德扬。万邦咸阳运大同，家家佛光照。灵山如来净观照，无私指点路一条。千经万典有，未闻真经说因由。有缘名师会相求，开泰白杨运。佛经说破蒙容云，善智愚子离苦轮。26十手衣，武器朝元一骑飞。莲花座上会丹池，尊者本罗汉。藏六金身照世间，济人醒世归依安。心明善男女，经文悟透莫迟疑。受师点化脱苦支，学至中庸病。心诚把经奉佛名，一切灾殃化作尘。道大为天大，至尊至贵点灵台。应运开泰万象财，善智慧朗朗。立身行道内外公，理正事明天下通。古今谁无错，过误但改路善科。科成过后苦海淘，士农及公谷，至心常念福德高。阖家平安万事和，经文虽浅近，不可视为顶上云。奉行真经脱苦轮，学至中庸病。
星辰把金，我念到哪里了？星辰前拜寿，消灾解厄离苦障，逢凶化吉定真祥，朝夕诚心念，心明神清身不颠，万病解却孽不缠，念经心头正，驱邪除秽世安宁，福禄前缘亨利贞，诵此活佛经，福慧双增长；诵此活佛经，子孙得安宁；诵念活佛经，功名利禄得平步；诵得真经文，永世化为吉。若为父母念，父母得长寿；若为王化念，亡灵得超生；若为亲友求病殃，病殃得安全；全家老幼同声念，老幼保安康。诵念济公真经，免灾又消难；诵得济公真经，觉悟第一仙。真经广布十方界，诸尊菩萨同赞曰：济公活佛大慈悲，为救96众园灵，了却人生死生路。济公活佛曰：家中有本真经，可保平安。不诵此经，奉上神桌，确保耳却除邪魔永消灭。真诚诵此经，不经说经典，功德无量福无边，老幼康安寿延年。奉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济公活佛，恭请南无大慈大悲救苦救难天然古佛10叩首，1叩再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圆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圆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混元古彻在中央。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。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。
三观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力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是为菩萨救众生。仅领36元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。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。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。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尊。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难言归正中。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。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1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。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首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回向文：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的姓名。姓氏周美惠，姓女王佩仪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黄南中前贤，回向于黄南中前贤，恳叩祈求，恳叩祈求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济公活佛，月慧菩萨，月慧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。愿黄南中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愿黄南中前贤往生西方弥勒净土，回归老母怀抱，回归老母怀抱。愿生弥勒净土中，愿生弥勒净土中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莲开便见慈尊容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即得不退无上道，再随菩萨下阎浮，再随菩萨下阎浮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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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感恩各位前贤后学，今天学习到此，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各位点传师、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谢谢美辉前贤。优秀的前贤，晚安，组长晚安，组长晚安，再见了，感恩了。晚安，大家晚安，谢谢佩仪。很优秀的前贤，晚安。拜拜。很优秀的前贤们，晚安。晚安。晚安。
感恩父亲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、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，大家晚安。王前贤晚安。前贤晚安。很优秀的王前贤晚安。副领任晚安。红领任晚安，前贤们晚安。